我有收到税单，那这边可以用信用卡缴款吗？可以啊。哦，可以。那你帮我看一下。好。五月房屋税开征，王先生收到税单，来到财税局总局办理缴纳，善用财税局新推出的零柜缴税服务，拿出信用卡轻轻一刷，轻松就完成缴纳。用信用卡缴费，我觉得这样非常的方便。我直接补发了税单，直接在这边，就直接可以刷卡，然后不用到银行再去排队领现金。而且我觉得最近最好的是，刚开放手刷，还有先。有领到了一些赠品，哎，这个是我觉得蛮超值的，而且我的信用卡好像还可以分期。除了信用卡缴税，也可以使用手机行动支付。这位王小姐手机不离身，不必带钱包，只要拿出手机逼一下，同样完成缴税动作。我觉得很方便啊，就不需要再领现金出来去便利超商或者是银行临柜缴纳，我用手机，一只手机，然后就可以去做缴税的动作，其实是很方便的。财税局总局自五月份起推出零柜缴税服务，五月七号起，潮州、东港、恒春三个分局以及屏东监理站税务柜台也提供民众零柜以信用卡或四配行动支付缴税服务，缴税管道更便利多元，可以节省民众洽办时间。为了方便民众缴税呢，我们屏东财税局特别推出一个零柜缴税服务。那民众只要拿税单以及信用卡，或者是以手机的行动支付方式呢，就可以轻松到我们的缴税服务柜台呢，完成了缴税。第一个，民众不用拿现金到银行去排队，那也可以拿信用卡来缴税，因为信用卡有延迟付款的一个好处，而且还可以积点。鼓励民众善用零柜缴税，财税局还贴心准备精美好礼赠送，数量有限，送完为止。不过仅限使用牌照税、房屋税、地价税、土地增值税、契税、娱乐税、印花税、滞纳金以及罚锾等屏东县地方税款，国税和超过缴纳期限被移送法院执行的案件除外，民众可得多加留意。屏东新闻蔡丽华、魏德伟采访报道。